所以三位媒体界都知道有一个传言是关于他住在好几亿的豪宅里面，3亿豪宅，连3亿都那么明确吗？对，网上的数据，我都好希望是真的。我之前有看到那个网上说可以停直升飞机，然后停200多辆车，我都在祈求千万是真的，不要让我醒来。我就觉得好希望是真的，但就不是。所以那个照片出来的时候，你有开心了一阵子，觉得这个说法还不错，还是说你一开始就想要澄清啊？因为没有说很官方的东西来说你，只是大家会觉得好玩的东西，在聊而已。那我就觉得我也没有必要一定要很正式的穿一个白衬衫说其实这个事情是怎么样的，但是也会影响到我的工作，说那是不是乔欣就不是很认真的在拍戏的，他就是玩票。我心想可能呈现的结果是不是很好了，但我是认真的，对对，然后这个会有困扰我。对，他刚刚说穿白衬衫出来，所以现在很流行穿白衬衫出来讲话是吗？没有，他可能就是稍微就是比喻，就是很正式的出来说，各位媒体朋友们，还有观众朋友们，我真的没有住在3亿豪宅里，就是他不需要做这件事情嘛。你之前澄清你跟你先生的事的时候，你是穿白衬衫吗？我没有澄清我跟我先生的事啊。有啊，你跑去警察局说他并没有对你怎么样啊？家暴啊！你不能只讲这2个字，人家会以为你在讲，你要说没有家暴。就是为了澄清那个乌龙新闻。对。然后我当时穿的，你穿什么？好像真的是白色我不知道白色可能会让大家觉得我这个人就是比较踏实一点，可信度高一点。对，我如果穿这样说，我老公真的没打我，这个感觉也可以啊，不一定要穿白衬衫，就自己高兴就好了。我们要断舍离的不仅仅是我们身边的东西而已，其实断舍离的对象也包括我们的回忆。很多回忆如果慢慢的变成了包袱跟累赘，让我们继续生活下去有点困难的时候，其实可以考虑对这些回忆断舍离。好 ，S 要告诉我们节目名称喽。您现在所收看的是《花花万物》。本节目是由阿里巴巴旗下让闲置有起来的超厉害 APP 闲鱼独家冠名播出。肌肤问题不用怕，修复专家富尔佳。本节目由功能性护肤品牌富尔佳赞助播出。我们今天邀请的这位主角呢，很特别，就是很多人对他的生活很感兴趣。那如果作为一位演艺界的人，大家对他的生活的兴趣跟对他的作品一样感兴趣，甚至超过了对他作品的兴趣，这未尝不是一种明星的特质，就是大家想知道他过着什么样的生活。那为了要研究这位明星他过着什么样的生活，所以我们邀请了几位能够帮助我们得到更多资讯的人，他们有的是媒体人，那另外也有这位明星的头号粉丝。欢迎4位，你们好。欢迎。好，靠近我这3位是媒体人，今天会陪我们一起研究一些他们也想要验证的事情。所以我们今天我们能力范围之内，看看能不能够问出来一些我们好奇的事情。好，那我们现在小朋友在这里。嗨，请问你对于今天要出场的这位来宾，也是觉得对他的生活有很多的好奇吗？很好奇，我在网上看过他的视频。你有对任何人不好奇吗？我都挺好奇的。你这是一个好奇宝宝。他会怀抱着热情一直参与这个节目到最后吧。我们要欢迎我们的主角出场哦，欢迎他。Hello S 康永哥。Hello。我不知道要走这么远，我以为上来就坐着，穿了个好高的高跟鞋。你好，欢迎你，请坐。哇，好奇妙！我小时候看康熙长大的。是，你很可以讲这句话。你从几岁开始看？就我14，你16的时候。那你差不多啊。所以你有在这么勇于表达自己的女生的身上吸取到什么参考经验吗？就是做一个真实的人啊。所以就是问你问题，你敢直接的回答你想说的话？我尽量。我先来一个最无聊的，你有没有做过微整形？我有。哦。这是最无聊的吗？我觉得这很严重。这很无聊，现在哪个女明星不做？微整形是指向镭射、电波啊，什么 something like that。Yeah， 如果连这题他都不打的话，那后面就很危险。他才几岁，他很可能就是没有。他14岁，我16岁，我们一起。你还真的相信啊？人家客人讲客气话。
那我介绍一下这边4位哈，离我最远的一位是你的重要的粉丝，另外3位是来自媒体的主管，那他们会提一些他们想好奇或者知道的事情哈。刚才你还没有出场前呢，我们的节目代表跑去拍你住的地方，他说他带了球拍去，本来要在你家里面打球的，结果没有实现这件事情。没有，我去的那个地方打不了羽毛球，保龄球呢？也打不了，乒乓、乒乓也打不了，壁球，壁球可以，谁家没墙壁啊？你看你是跟我吵架是不是？对不起。你参加演出《欢乐颂》的时候，是已经有你住在豪宅的传言了吗？我好像是播的时候有啊，播的时候才有的。对。那这些好姐妹会真的问你说这是真的吗？你真的住在这个房子里吗？我说谁不是因为家里困难才干这个事情？就拍戏嘛，因为很辛苦嘛。我说不然就我不是哎，我知道我是为了兴趣。我知道你2个房子有打通嘛，我说 S 姐才是豪宅啊。没有啦，没有啦，不是豪宅啦。你看你在他心目中是什么形象？就是人2个房子打通，他都要讲出来。你干嘛背下我家格局？你背什么背啊？我这边就是有 follow 这个事情。有。所以你说那个3亿豪宅是谁的？就不是我的，而且他也好像没有3亿，据我所知的。而且跟你无关是吗？对，他这个房子就真的是广告的一个样板间。对， Okay. 是因为当时在家里拍不方便，然后他们有样板间在那边。所以这样答案有明确了吗？就所以富2代所谓的这个也是子虚乌有的嘛。就还好吧，就每个人对富的定义也不一样。就家里有没有矿？还没，什么？希望有涉猎，还没。矿山。对。我想想看，我认识谁家里有矿？这会不会太复古了？我有听过一个说法，说你很喜欢买包包，是因为爸爸有培养你对包包的兴趣，是吗？没有，他巴不得我没有这个兴趣。真的吗？没有，他是因为我家人，比如说我初中的时候，他就有给我买了一款包，然后当时我就还蛮喜欢的，就一直背。然后等到我自己赚钱了之后，我就有买了同样的款式，然后我当时就会觉得很开心，因为那是我自己赚的钱，就是我值得家人给我的生活，但我自己把它升级了，就其实那种感觉是很有成就感的。对。所以你爸妈是有钱人吗？我觉得不算很有钱，就是小康家庭。对。OK， 对，这样回答明确吧？因为我们从网上有看到有一个说法是，父母在海外也有自己的公司，这个说法是真的吗？没有，我爸英文都不会说。没了。OK， 好。OK。我们也不用过度激发他们的好奇心，如果太多不一定能够收拾。我现在好像在法庭啊，好可怕。你们有听过一个传言说，他的爸爸妈妈替他买了女一的位置吗？有。你也听过这件事吗？对，就好冤啊。因为其实我家人都不是从事这个行业的，所以他们其实帮不上什么忙，就很希望他们可以帮上，就还不是我爸不争气的，我就老说他，因为就有这些传闻出来之后，他就很紧张，他会跟我打电话说，哎，那我最近在忙些什么什么，我的工作现在在怎么推进，就我爸是从来不会跟我汇报他的工作的一个人，他就才汇报。然后我就说，那基于这样的报道，那你可要多加油啊！对，我爸就说，那我会努力。所以你走红以后，他也没有从你这边要求金钱的帮忙啊什么的？没有啊，就比如说我说爸爸要不要过年给你个大红包？我爸说歇着你，歇着你得了。他是自己有感觉说从小没有怎么照顾你，所以不好意思麻烦你，还是？没有我爸也给我，他不觉得他没有照顾我，我爸觉得我对你很好了。因为我爸是属于那种很粗的男生，他就会觉得说，难道你让你爸每天给你打电话问你在干嘛吗？说那他就觉得很娘气，没有必要嘛。但我就有非常希望他会平时给我写小作文啊，然后给我打电话那种。我爸就不是那种，就你要张嘴他就给你买，你要不张，哎就算了。小作文就男朋友写就好了，不需要爸爸写吧？对啊，爸爸写小作文。所以如果跟你交往的时候是要写小作文吗？可以写吧。所以你是爱收情书的女生啊？我还喜欢行为更多，比如他会老来看我啊，然后给我买很多吃的，然后知道我想要什么就马上送过来啊，就我想要行为到位了之后，然后行动派的，你要行动派，对，不要只是嘴上说那种。所以要追你也不是说很困难啊，那个行为可能就
需要很多吧？对，很多。对，因为你只是听到行为2个字，你不知道是什么规模的行为，就是可能他从直升机这样降落下来，然后拿了一篮那个手炸鸡。对你不知道是什么规模的行为。你自己平常对于其他明星的各种生活上的这些新闻，你有兴趣吗？我好爱吃瓜，所以我就说真的是有报应，吃别人的瓜，有一天别人在吃你的瓜。我突然想起来有一次才有趣，就是我有一天看到一个刷微博，就好几年前，然后别人就说欢乐颂舞美其中有一个要结婚了，请关注公众号怎样怎样怎样。我说我赶紧用我自己的微信号去加了那个公众号，结果我一打开说是我自己要结婚了，我当时气到死，把那个公众号给删了。说你要结婚了会不高兴啊？就不是真的，我说这公众号根本不可信。然后我就翻了翻历史消息，我都觉得那可能都是假的。对，如果是说欢乐颂里其他4个人当中有一个，你会立刻去跟他求证是不是真的？会啊会啊，我会问他，我会截屏给他是真的吗之类的。他们感情有跟你真的好成这样吗？反正我跟小杨子我们之间是什么都说的。你有听出话中话吗？我没有听出话中话什么。就是他只跟杨子姐姐关系好，其他的都不好。他比较放心跟杨子说心里话，是不是？不是，是因为我们俩年纪相仿，所以我们遇到的问题可能比较能聊到一起。刚刚是说其他姐姐年纪很遥远。对，其他姐年纪就太大了。所以大家想说要讲乔欣的代表作的时候，一定会讲到欢乐颂。对对对，欢乐颂舞美姐妹之间的感情，各位听过了吗？有听过一些瓜果，风言风语，我们也有在吃瓜。你们有在讨论说谁跟谁其实好，谁跟谁其实不好吗？我们能够一眼看出，就乔欣跟杨紫是关系真的很好。所以其实一起演戏的女生很容易好，也很容易不好啊。一起拍戏，我听说过一些，不管是抢镜头，或者是希望光打在她身上，这些都有吧？谁啊？想知道吗？你呀、康熙不是有人把所有的光都打在你一个人的脸上吗？我也有分一点给你，好不好？你有分那个，对对对。没有，我就问说，其实如果你拍完一个戏，跟其他女演员都变成了朋友，算是一个颇难得的事情。说实话不太可能就是至少我在拍《欢乐颂》之前是很紧张的，因为我觉得女生多的地方是很是非多，反正我是害怕的。然后当时我觉得姐姐们又都很红，就只有我是个新人。但是后来我抱着这种心情去拍了之后，我会觉得其实就是大家都很好。进了一个剧组，以你是一个新人的立场，是需要先去主动向每一位前辈都要问好。我倒不会刻意的去，但我可能会在拍戏过程中一定会好好的问好。进剧组不用请大家喝咖啡什么的吗？会在现场会请所有的工作人员，但是在现场如果说这个戏有很多比我就是年纪大呀，或者是地位更高的人，其实我不会选择我第一个去请东西。了解。你觉得应该是姐姐们，不要抢了姐姐们的功劳，是不是？可是你敢在5个女生当中就单独约杨紫说，我们等下拍完去喝一杯吧，然后不约其他人吗？那就不要当着姐姐们的面了。突然想到有一次好好笑，就是有一天欣姐就说你要不要来我房间吃那个蒸鱼和那个约了你蒸虾吗？对，因为那天正好我们俩最后一场戏是我们俩一起的。我说好，我就去了。去了之后我们2个就有在一起喝酒，然后我就有点多嘛，然后我就很开心。我说原来姐姐不是只叫我来吃虾的，是想跟我喝鱼。我说那我一定要 hold 住啊，就表现的我很棒。然后那个晚上有让你们的关系变得更亲密吗？有啊，然后我们就会说就很开心啊，姐姐们认识，然后我们就彼此就在祝福。然后欣姐还有给我送瘦脸的喷雾，因为我不脸很肉嘛，很胖。然后涛姐也过来跟我们一起喝酒。那个时候我就觉得我有点要失控了，然后我就觉得我要走了，因为我就感觉涛姐表情不是很对，我想是不是姐姐们要聊天，我在这边好碍事。我说那我就先走吧，我说不要那个我喝大会失态嘛，我就回到房间就整个人都已经趴在地板上那种。然后到了第2天，我见到涛姐就有点没有理我，然后我当时觉得是我想多了，后来我发现她隔着我给杨紫送了个礼物。
我就想，我说完蛋了，我说我肯定昨天表现得很失态，我说不然姐姐为什么不送我 OK 啊？那你当着我的面只送了杨紫，那我就觉得好受伤，我就回家就是回去琢磨了好久，一直都在想这个事情，但是我又有点多了。后来我在想，蒋欣姐怎么回事？说好送我的瘦脸喷雾，我喝完了回去也没有给我忘拿了也没有再给我，是什么情况？后来隔了几天，我就在收拾酒店房间，我突然说跟我助理说，我说来，我说我们去调监控，我说有人进了我的房间，我说我的房间多了一个包。哦。后来其实是在那天晚上，涛姐已经把那个包就送我的小礼物已经给了我，但我忘记了，因为喝醉了。对，然后包里面还放着那个喷雾，就瘦脸喷雾。所以你误会他了。然后我就赶紧跟涛姐说，我说谢谢你送我的包啊什么的。然后我就说我还以为你只送了杨紫没有送我。然后涛姐就很聪明，她就超级善良，就马上反应过来说啊，那你当时岂不是很尴尬？你觉得我对你有意见？我说对，我回家琢磨了好1个多星期。所以其实你个性是还蛮怂的嘛。就可能这种方面会，就人际间我会有点想多。天哪，你如果我当着你面送给别人礼物，你会怎么样吗？我就会说你怎么会送他？你跟他有很熟吗？就没有很熟才要送。我跟你那么熟，我就懒得送你礼物了。因为我姐送了我礼物，然后我就说 I'm the only one， 他就这样，然后过一会他就拿另外一个礼物说，哎呀，这是你的耳环，我觉得上面写了你的名字。然后我就说你也送他？他说对啊，然后他跟小轩竟然还一人1只耳环。我就以为我是 only one 啊，然后我就当场就觉得很伤心。所以你开始参与到演艺工作的时候，会觉得这些事情很麻烦吗？其实我自己生活中也是有一点敏感的人，所以其实我觉得还好，但只是说我可能刚出道，我就不太会跟大家走很近，就我是那种收了工就回房间，就可能几部戏下来我也没有遇到一个好朋友，所以其实是欢乐颂就跟那个杨紫有真的变成朋友。所以你现在演艺圈唯一的好朋友就是杨紫，女生最好的就是她。天哪，你这样讲的时候，如果杨紫在别的节目被问说她在演艺圈最好的女朋友是谁，是我，她每次都这样说，我有 check 他每一个访谈。我真的，你还真的 check 哦，真的，我要看到底说是谁，我要看到底说是谁。好可怕！所以万一有别的女生想跟他好好做朋友，然后也果然就变成他的好朋友怎么办？可以当第2、第3、第4，但我要是唯一。他跟我的心态是一样的。你们真的很麻烦哎。不是因为她是我姐啊，她怎么可能不把我当唯一？没有一次就是人家的小孩没有让你当干妈，你也啰里吧嗦呢。没有，我没有想当别人的干妈。谁啊？我不要再讲，又会给他惹麻烦了。我都知道，你都知道？因为在康熙里发生的啊，你也知道，我也知道。然后那谁啊？范范吗？是。范范要叫我做小孩的干妈，然后我没做，是不是？就是他根本没为你就找别人做干妈。对，我越想我越气。你不是说没关系吗？你不想当人家的干妈吗？因为他一直口口声声说我们是最好的朋友，还会打电话来说 D I love you the most。你刚刚说你不想当人家的干妈，没有，可是因为我忘记这件事情了。你看他这个人就是双面人。有一次就是人家的小孩没有让你当干妈，你也啰里吧嗦呢。没有，我没有想当别人的干妈。你会忘记就很好啊，忘记算了。可是你现在提起来了，那不要录了。你们自己说，你们自己说会不会气？跟你讲说 You are my best friend 什么的巴拉巴拉，然后小孩生了之后，我还说叫干妈叫干妈，他说那个某某某是他干妈。所以这件事情有影响到范范和您之间的关系吗？当然是没有。哎，拜托啊，我们已经认识20几年，区区一个干妈算什么啊？我觉得为了让你当干妈，他们可能得再生一个才行，就为了摆平这件事情。我不在乎啦，反正陈建州是我女儿的干爹就好。我不相信你了。所以到现在为止，你们5个人还是会你来我往嘛，聊个天什么的，约出来。会祝福，就比如大家都会在彼此底下留言，然后私下也会
比如谁有新剧上了，我们都会帮忙打 call 这但样。不会约出来吃饭。因为大家都好忙，好难凑到一起。但我跟杨紫就会多一些。好，我们看看他去拍到了什么。大家好，今天我来到了乔欣姐姐的家，听说她最近正在搬家，这个时候东西是最藏不住的，所以跟我一起去看看她的家里到底有什么东西吧。哇！这是一个酒店，但是也是看得出平时是在这里生活的一个状态。那我们从入口处开始，搜吧，找柜子。哦，运动鞋，运动鞋，全是运动鞋，奇怪的运动鞋，牌匾的运动鞋，一样的运动鞋，为什么全是运动鞋呀？乔欣姐姐，你平时不穿高跟鞋吗？你这表情真的充满了疑惑。其实今天我也是有备而来。我们先拆一个乔欣姐姐的快递，看一下她买了什么东西吧。这可以拆吗？哦，这不是买的，这应该是她平时会用的东西。哦，是穿过的衣服。可能是姐姐最近在搬家，所以把一些东西先寄回来了。还是衣服，还有一个，哇，好短啊！我看了很多照片，乔欣姐姐的腿是特别长的。难道是穿这个显的吗？是啊，不然呢？那我们走下一个。这个哇，他们好认真的包。这是什么？这是袜子吗？带毛的袜子，而且毛有点变黑了。姐姐你洗一下呗。古代有那个裹脚的那个坏的习惯，这是乔欣姐姐4、5的脚在家裹脚用的吗？还有一个，这个我就知道了，是一个脏兮兮的热水袋。姐姐，你洗一下呗。等等，炎热的夏天为什么会出现热水袋呢？还有这个刺绣的袜子，完全是老人的东西。乔欣的时尚品味呢？负责配音的 B2 先生。真的很爱问无聊的问题。对，炎炎的夏日为什么会有一个热水袋呢？它不能冬天用到像现在吗？想也知道是冬天用的吗？可是袜子你有看懂吗？袜子我不懂，有绣东西，是不是妈妈给的？是奶奶给的，所以你有带来是不是？我有带来。好，我们要看。好，我们一起打开闲鱼柜吧。我可以拿吗？可以。是绣的花纹。对，这该不会是奶奶亲手绣的吧？没有，是之前拍第一个戏的时候奶奶买的，因为当时我拍第一个戏在小兴安岭，超冷，东北很北边，然后奶奶就去探班的时候就给我带了一个这个袜子，然后我记得我第一次去拍戏，我不知道拍戏要带椅子，我就一直站在那里，然后我也不知道有酒店是没有拖鞋和洗发水的，我就去那个小镇上买，就一袋一袋的，然后就买用完了就那种有点头屑那种，对，然后我就有吓到我。这是你第一次遇到比较困难的拍戏环境。对，就是别人只跟我说拍戏苦，但我不知道原来这么苦。它里面的金龟子，你觉得它很梦幻，但它那个金龟子就超级多，就糊在我的那个窗户上，就有1层、2层、3层，然后我也不知道它是怎么密密麻麻，我也不知道怎么爬进来的。然后我的床上每天就有好多只，我就好怕。然后我的隔壁是一个小演员，一个小女孩，她是我的好朋友，她每天都来找我玩，然后她就每天晚上睡觉之前会先把我把那个弹掉，然后她再回去睡觉。可是奶奶探班这样不就等于要跑很远？哦，对，是因为我发烧了，因为那个地方太冷了，我就发烧了，实在是憋不住了。对，然后我就崩溃哭去那种，那种，我奶奶就崩溃说没关系啊，我就当去玩了，那个小兴安岭我也没有去过，说我去看看呀什么的那种。他就带袜子给你。对，就有带了。奶奶一看你那个工作环境，有觉得就是别干了吧，就不要难为自己。他有讲这段话。
对，后来我就是因为那个地方特别冷，就会把手给冻的，就是骨头缝疼，就是你拍完了，哪怕已经1天了，但你骨头缝是疼的。然后后来我就有点害怕嘛，我就1年都没有拍戏。所以他对于你做这个工作现在比较能认同了吗？反正就自打那件事情之后，我就暗暗发誓，我那么苦的时候，我就不要再让他看到，因为他就那个之后很久都会很担心。哦，记得我当时在拍《琅琊榜》，就跟奶奶年纪很大，就我尤其你是说跟胡歌拍的《琅琊榜》吗？对对对，你刚刚那个停顿什么意思？因为我不是我，你的什么胡歌吗？就是我当时很爱胡歌，我怎么不知道你有拍《琅琊榜》？我有拍一个蒙面纱的，虽然说很胖。哥哥，我是念念。你跟他有对戏吗？有一场就是很大的戏。怎样？你现在很想跟胡歌对张戏是不是？是我想要知道胡歌本人怎么样吗？很帅，胡歌哥哥，对，很爱胡歌。好，徐弟弟，这需要问你去或留吗？我觉得这没有人要吧，主要。留下来。留。对，因为是很棒的回忆。奶奶的回忆。好，刚才我们看到在家里头拍的东西，然后没有高跟鞋。对，因为我就很高了。今天穿的很高的高跟鞋。你今天是为了上节目才穿的吗？对，因为我以为就是坐着的，坐在这里就这样显得好看一点，像个女的。可是你难道没有先调查一下我几公分吗？我知道你的比例非常的傲人，所以我才很紧张，穿了一个高跟鞋坐着。对，就是如果我们两个还好，我们都坐着，如果他也站着，我也站着的话，你想想看，那画面就是会……你又不是没有跟林志玲站在一起过。谁？你说退出演艺圈的那位太太吗？已经退出演艺圈，我们就不要聊他，观众都忘了他是谁了。所以他刚刚说他在《琅琊榜》时期是比较胖的。对对对，那是我的体重巅峰。你那时候有到几公斤？最胖的时候吗？110不到。110？不110不到。很瘦啊，他这个身高。可是我是有一个问题，就是我是长几斤都长在脸上的。哎，幸好你问了这一题，你一直以为他那时候一定胖到不行，对不对？对啊，结果他只是不是，是我今天都有双下巴。你给我闭嘴！哎，你看那个照片啊。疯了，对，我是今天都有双下巴。你那个照片里面那个腰是合理的吗？但是我的那个就双下巴也很奇怪。哎，那个腰是修出来的吗？不是，双下巴也是真的。所以你现在的腰是跟他一样吗？一样。借我看一下，你站起来我看。这可能是，这不是人体。主要是我这个腰真的很惊人哎，我不太协调，就是我是双下巴永远在我那张照片的时候已经91斤了。我带了尺子。你量完了，小新是要来量 S 吗？我没有要给你量哦。你们可以互相量，我也可以不动你们。我没有要量。你可不可以量小新的腰，然后量 S 的脖子就好了？也不用吧。你可以量头围啊。我觉得不要不要我们就放弃这件事情？把这尺拿走，看了我就碍眼。所以你是吃很少吧？不哎，我也吃蛮多的，其实。少来，你知道林志玲有一次我跟她合拍杂志，就是已经退出演艺圈的那位太太，那位林太太跟我讲说，你知道我什么都吃，我拍照前我还好饿，我还吃了泡面。我说真的假的啊？然后我就想说算了，那我也来点那个炸鸡好了。结果他出来就是瘦到不行，我就怀疑他是不是吃了之后然后又催吐。不管怎么样，别人吃泡面你就点炸鸡，这逻辑上有问题啊！因为我本来是不吃的，我看到他都吃了，我想说那我怕什么？你做不到就算了，你干嘛一定要跟他比？可是现在大家都是这种小腰，连我女儿都小腰。哎，我女儿才13岁，我跟她比个屁啊！我女儿现在还比我红哎，她上热搜第1名哎。怎么办？看到那个杂志，我如果要在2个礼拜之内拥有这个腰，我要怎么做？你就已经有了。我没有这个腰，就算有那个腰，你也没有那个高度啊。今天一码归一码，高度先有那个腰，高度我已经放弃了，但是腰我还有机会，所以要怎么做？
我不知道哎，但反正我拍戏的时候，为了瘦脸，因为我身上也很瘦，但我脸还是很肉。然后我当时就是早上正常吃一些什么紫薯啊，或者小馄饨也有吃。然后到了中午，我就跟男演员一起吃健身餐，就他们有吃鸡胸，鸡胸，然后还有一点水煮菜。然后晚上就什么都不吃，然后下午可能会吃点坚果。6点以后什么都不吃吗？什么都不吃，总可能4、5点以后就什么都不吃。4、5点以后就是，对，然后也滴酒不沾吗？滴酒不沾那个时候。但只也就两个月，那个戏拍完2个月我就破功了。那个戏拍完，滴酒不沾。你在为难哪件事？是4、5点后不吃，还是滴酒不沾？滴酒不沾，因为你要知道，我已经结婚，还有3个小孩，而且跟公婆住在一起。好，问粉丝代表好了啊，空空，乔欣现在是单身吗？单身。你怎么会有把握回答我这个问题？因为他的女朋友是我。对不起，我问错人了，sorry。好，那另外3位，就是你们的讯息，他是单身吗？我们也想知道，我们也想知道，就这1年来有没有人就是对你嘘寒问暖，以及写小作文给过你？是不是近期单身了？你是最近才单身的吗？没有啊，就时常有人都对我很好，从小到大，所以一直以来都有男朋友。没有，不是男朋友的人也会对我很好啊。单身超过半年了吗？请问一下，那边到底有什么东西啊？他好像没有办法给你答案呢。那边有谁啊？经纪人。你在那边窃笑个什么劲啊？不是，我看那边的姐姐，所有人是吃瓜的表情。你刚刚的说法是说手边有几个可能的人选，是这个意思？不是，就是追你的人很多，也没有很多，就也会有吧。女生都会有吧。每天他拍片的时候都有3架直升机在天上，然后有3个人。有些可能是游艇啊，直接哇。对，是有人照顾你，然后你还没有定下来的心情吗？怎么办？我喜欢看康熙，我喜欢看你们搞别人的是我不喜欢。好，我觉得不能这样为难来宾。对，所以呢，我们就先跳过，好不好？那请问星辰去拍他家的时候，也有在寻找这方面的蛛丝马迹吗？哇，我就是抱着寻找蛛丝马迹的心态。你期待能够找到什么？难道有一个对方署名的信件，或者是绣着对方名字的物品啊之类的，男性手表啊之类的？对 ，OK， 我看看你的成果怎么样哈。难道这就是美丽的代价？这就是油性肌大师创作的痘痘啊！这不就是耗时20年完成的干燥吗？还好有伏尔加，让你肌肤重现美丽健康。无论是专业美容护理沙漠后的肌肤修护，还是痘痘和干燥困扰，都不用担心。肌肤问题不用怕，修护专家伏尔加。我来到了乔欣姐姐的洗漱台，在我的印象中，女孩子的东西应该非常的多，可是大家看这里，这是全部的东西。我们来走一下，乳液1瓶，化妆水1瓶，卸妆水1瓶，不知道是什么的水1瓶，有一个小盒子。One Day Color Contact Lens。哦，这是个隐形眼镜，也就是说它是每天用1副的，所以姐姐这里一共有15支日抛，也就是说可以用15天。这有什么好一直换算的呢？15支隐形眼镜戴15天，星辰，你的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吧？我看到了一个似曾相识的东西，这个我之前在乔欣姐姐的视频里好像见到过这个东西，就是说涂了这个之后人会显得很富有。然后我们现在来试一下这个富有霜，说是涂在锁骨上，涂了会很富有，涂的有点多。来，我已经涂完了，3、2、1，有变富贵吗？
好，我们把这个霜打入冷宫，因为它没有使我看起来很富贵。我们现在来到的是乔欣姐姐的梳妆台，每一个化妆品感觉都用了10年的感觉，大家可以看到，每一个都掉色，快没有了，而且镜子已经看不到脸了。大家看这个，已经扁成一条线了。大家听一下声音，好像只有2滴了。我们看一下用到是否见底了呢？感觉好惨啊！这不是我摔坏的，这是你，这是本来就烂的。这个镜子看起来挺高级的，应该是别人送的吧？哇哦！我还发现镜子的底盘有一句话，上面写的是“魔镜魔镜，告诉我谁是全世界最可爱的人”。然后最后一句话写的是“当然是你呀，我的乔宝贝”。你讲真的吗？所以乔欣姐每天就坐在这里，用的这些已经见底的化妆品，然后对着镜子说：“乔欣，你是全世界最可爱的女人。”通过我们对乔欣姐姐化妆品的观察，我们发现她的化妆品每一个都是用了很长时间，甚至已经没有内容的东西。所以我有一个疑问，乔欣姐姐，你的钱到底花哪儿去了？星辰去拍他家的时候，涂了人家的东西。他那个富贵霜说涂了会变富贵，我涂完之后没富贵，我的那个白 T 恤还变粉了。涂那么多白 T 恤，当然会沾到粉啊。而且你涂人家东西还嫌弃人家东西。对不起。所以那个富贵霜的说法是怎么来的？就是因为女艺人出门，就比如说像我露腿或者有的时候露肩膀，然后你怎么能显得自己很精致，每天在保养的样子？就你涂一点，然后这样感觉你就金光闪闪，就觉得特别的细腻，很有钱的样子，就时常有做保养。你今天锁骨那边有涂吗？忘记了。对，我刚才就看你锁骨没发亮，忘记了。对。可是锁骨还是蛮厉害的耶。你干嘛？你开始不高兴了？没有，而且我也有锁骨啊，所以没什么大不了的。所以那些保养品跟化妆品的使用程度，是你会持续使用的吗？如果真的粉底那么好用的话，我还是会用。可是那个已经只剩下2滴，就是到要用力到那个我就不会了，就算了。对，其实这些都是我随身在带着的，就是会真的在用的。就我是那种用一样东西就很长情，就是我只要喜欢它。认定了，我就会一直用它，很喜欢我就会用到破烂，这样。你平常拍戏的时候是自己画还是别人帮你画？别人帮我画。如果令你不满意，你是会直接沟通？我会沟通，如果还不满意，我就自己来偷偷画，对自己偷画一下，所以你平常在生活中，如果碰到人家讲话，你不是很满意那个讲话的态度或者是内容，你会呛回去吗？我可能会脸比较臭。你是说类似讲哪一种话？他是不是单身？哦。如果记者访问他1对1的时候，你会给他脸色看吗？没有，不会。你至今有给记者脸色看过吗？没有，我就会假装很女明星的样子，微笑，然后看我的经纪人，就那种讲，然后经纪人就会冲过来说：“不好意思，我们只聊天产品的事情，不好意思。”对，假装做作的这样。我也很会，我都会说：“我真的很想回答。我告诉你哦，其实我那个可是谁要问你感情？现在还有谁问你感情的事啊？问你是不是单身吗？没有，我是说我也会演这一招。可是没有人问你啊。你的经纪人没有机会冲出来说走开，没有人要问你感情的事啊，你感情的事已经搞定啊。我只是在举例，你想怎样？我也曾经有过这样的经验 ，OK？ 了解。我又不是一出生就结婚的，是母胎结婚的。所以乔欣，你会觉得婚姻这件事情很值得向往吗？我会会啊，我觉得婚姻是超美好的，因为有的时候面对世界，其实你是一个人的嘛，但可能也许会遇到一个人，然后你们愿意捆绑在一起，然后一起面对世界，我觉得还挺好的一个事情。所以你现在谈恋爱是以结婚为前提吗？我不敢，我希望是，对，但如果我遇到一个特别心动的，那可能没有那个前提，那也可以谈一下吧。我不知道，我也不确定。我好像是那种遇见喜欢的人都会，
幻想，往好的方向想。对，一定会往好的方向想的人，因为我觉得我不是属于那种我来伤你的心的那种，我觉得我好像暂时还不是。对。所以你自己觉得你是一个口碑很好的情人吗？我啊，我觉得我是因为我认真对待过的人，就还是会跟我躺在朋友圈里。是吗？所以你每一个前男友都还是朋友吗？他们已经闷了，我觉得我今天就疯掉，对，已经闷了，对，就是会在我的朋友圈里，然后会给我点赞，然后也会在有的时候会给我一些祝福。所以你不会分手的时候删除所有联络方法是吗？我觉得没必要吧。那万一你现在的男友介意呢？这次换成看我吗？你这个定格的表情，我要给你答案吗？你这个定格的表情很久为什么眼睛移到我这个？所以你刚刚的问题是？我刚才说，如果你现在的男友会介意呢？介意他跟前男友还有联络？对。如果我现在的男友他介意。他就拿出手机说：“为什么你前男友都没有删掉？”其实我并不介意删掉前男友这件事情，我会觉得说，我现在的这个男友居然不能理解我可以留着前男友，我觉得他是一个很狭隘的人，我会觉得他是太幼稚了，我会不喜欢。那他如果跟前女友保持联络，你也 OK 吗？如果说是还有爱恨纠缠，那我会觉得，那不要了吧。如果说真的只是朋友，非常偶尔的点赞，或者非常就是所谓的偶尔祝福，那我会觉得时间够久，我觉得是 OK 的。所以你们真的有为了这件事情吵架吗？好康熙呀、怎么办？他现在多了一站了，他现在会绕到我这里来，再去那边。没有。他体力已经耗尽了，你要让他休息一下才。所以我在想，我怕你们。我们要去看独角兽了，没有关系。独角兽那个星辰有去拍到独角兽，来放出来。下面来到了是乔欣姐姐的衣柜，这件感觉是比较贴身的，然后我又看到了一件风格完全不同的，是我姐会穿的睡衣，还有白 T 恤、黑 T 恤。下面这一层就是我今天最期待的一层，因为女生除了买口红还会买什么？那就是包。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包虽然不是什么好包，但里面藏了肯定有很好的包。对不起啊，没见过吗？哇哦，大姐在了一起，我帮她解开。哦不，是我没见过世面，这是一个包，这是一个。我们看下面的东西，这一股皮具的味道。有破损。放眼望去，和这些空管盖掉的化妆品、基本款 T 恤相比，包包真的是当之无愧的 C 位呢。原来你的钱都花到这里去了呢。这个床头柜上放了1、2、3、4、5个我不太能理解的东西，所以我有点好奇，为什么乔欣姐姐这么喜欢独角兽呢？我听说喜欢独角兽的女孩子心中都有一段美好的幻想，所以你是很爱幻想的女孩子吗？这又多了2只脏兮兮的独角兽。那我们看看这个抽屉里有没有什么让我觉得跟乔欣姐姐形象非常符合的东西吧。我不能相信，居然全是吃的。我们从这边开始看，这边是一些巧克力棒，这个，哦，这个是传说中的抗糖的东西。然后我们把这2个东西放在一起，大家觉不觉得像一出笑话？就是抗糖的东西。我给大家念一下这个巧克力的配料是什么？配料：白砂糖。然后这个东西的作用是
抗白砂糖，所以晚上你就是在床头吃完这些白砂糖，然后再吃这个抗糖的东西，那你等于没吃啊，就浪费了2盒的钱，对不对？这个床头柜真是充分的体现乔欣矛盾的一面，而且这些无所不在的独角兽，到底是在幻想爱情还是试验呢？哇哦，你倒是说看看呢？床头柜抽屉放吃的，我不懂哎。我没有遇过，因为我超爱吃巧克力派啊什么的这种东西。那你是不能吃糖的东西是不是？也能，但是我不爱吃薯片这种，我比较爱吃什么巧克力片啊这种。那抗糖的东西是为了什么？为了抗那些巧克力啊。你是说把它们放在一起，它们会彼此互相抵抗吗？那个抗糖就是会抗，因为你吃糖不只会变胖，会让肌肤老化嘛。所以它那个抗糖的食物其实是防止糖分让肌肤不要老化的。所以是先吃糖之后再吃那个药。理论上应该不吃糖，只吃药的。对。可是那个东西是你测试过有效吗？还是？我之前有去体检，就说我那个糖分有比平常人超标一点点，就是最好是注意，比如说什么主食啊什么的，可能我土豆吃多了这种，就少吃这些东西。然后包包很过分吗？包包12个以女明星来说还好啦。没有，它上面还有一层。那小 S 姐，你不就1个包吗？我几个包干你什么事儿？倒也是。他有很多包，可是他是一个不喜欢换来换去的人。对。听说你希望你的婚礼上出现一只独角兽。对啊，你是说活的吗？活的。可是没有真的独角兽哎。就我想要那种很瘦很瘦的那种高的那种白马，然后我要给它定做一个，它的脚就绑在它的头上，然后我爱的人就要骑着那个马来到现场。然后你要一起骑吗？我不一起骑，他下来，因为我感觉一起骑上去，我那个婚纱会有问题。所以是一个真正要执行的事，不是乱。可是你要先想到，万一他骑到一半，然后那个脚掉下来，然后盖住那马的眼睛，然后就是会很狼狈。不是这个绝对不会，但我很担心那个马会拉粑粑，我会担心他走到一半拉粑粑怎么办？噗嗤噗嗤噗嗤。一般真的马不太能够直接出现在人很多的地方。就我是想说，比如说有一个是庄园也好，或者什么也好，就这个马和那个人是从人烟稀少的地方这样丢走过来，然后我站在那里，然后他啪很帅的下马，然后那个马就可以牵走，或者就放在那不动，然后人多的地方是在这边，就那个马还好。徐熙娣，妹妹要好好聊婚礼，然后不跟我们聊新郎。所以新郎同意你这个婚礼的想象吗？就是婚礼定了，人没定啊，就是。你知道那个脚弄上去有多困难呢？我希望的那个人就是说想要怎样都会帮我实行那种。这是我访问过最多的婚礼不聊新郎，然后你再聊有一只独角马的事情。请问你有把马带来吗？我有。好，让我们见一下吧。好，那让我们一起打开咸鱼柜吧。都是你自己买的吗？对，有一个那个大的是我录节目那个志廷哥哥送的。那 S 你要先告诉我你的决定，就是独角马，你觉得去还是留？听说你希望你的婚礼上出现一只独角兽。对啊，我爱的人就要骑着那个马来到现场。去。好，所以 S 决定要让他走，可是你其中会不会有一只你想要留的，还是你愿意他们全部都去？我想看一下，好，请。我想看一下他那个有没有是我舍不得的。如果是男友送的，你就不要那个送出去。我看一下。哦，哪一只？这只我可以留下吗？这只是不是你抱了很久？就我比较喜欢它，这只我想留下。一定很软吧？我觉得是跟送的人有关系。没有，他是在国外买的，不是女生送的啦，这个是女生送的，出差的时候买的。对，真的是女生送的。你不要乱摸，那是男朋友送你还给人家。什么？还是女生送的？不要闻。
有男性香水，一闻就知道。这要留着，这是女生送的。虚弱的抗议，他腿已经软了。这是女生送的，所以不要再重复这句。他会一直到晚上睡醒都会说：“这是女生送的，这是女生送的，这是女生送的，这是女生送的。”好，所以留了一只，那我们可以设定为你愿意把其他的独角马都就是交给咸鱼来做公益喽。OK， 好，谢谢你。那我们就要把剩下独角马放到咸鱼车上喽。好，所以请问几位，从刚才他的说法判断的话，一姐觉得目前他是单身吗？不好说，但是我觉得他可能在感情里面会是比较在意对方的那一种。那丁小姐呢？因为他刚才讲到的都是他分手那个男友之后的一个状态，那我想知道，你如果被分手的话，你是一种什么状态呢？就会陷在里面吗？走不出来还是怎样？我没有被分手过，就没有被提分手过。都是你提的。所以你们交往中还有第三个人是吧？就是都是你提的啦，就没有很多事情，也就是自然发生的。对，就是也不一定说怎么样嘛，就爱情淡掉，也有可能之类的。所以感觉起来是第一个，他讲了他没有被分手过啊，然后第二个就是目前的状况，他望着远方。对，望着远方是幸福的望着远方，还是寂寞的望着远方？这个我们不知道，大家各自从眼神当中解读。所以你回去会偷骂我们两个主持人吧？不会，我很喜欢你们。那下一次还请得到你吗？会。下一次你就带男友一起来啊。好了，没事，祝你健康发大财，好不好？今天非常谢谢乔欣告诉我们这么多我们想知道的问题。我们现在要进行的是咸鱼擦亮时刻，让乔欣移驾到独角马的旁边去跟他们告别。我们希望他所送给我们这些礼物呢，能够在咸鱼得到更多人的关爱，获得更多的价值。他要跟他的独角马道别，可是这会造成你跟他站在一起，我不知道怎么办。你说我吗？你要不要就坐在桌上好了？你要跟他站一起？你先站一下好了。不然就站很远好了。对啊，来麻烦你跟独角马 say goodbye， 然后要写小卡片哦。你要站在哪里？你要去哪里？在这里观望啊。好了，我去陪他，你在那边就好了。今天我们的嘉宾断舍离掉的物品会在闲鱼上进行公益售卖。另外，我们请乔欣从当中选出一个最有意义的物品，他会签上自己的名字，而且以赠送的形式回馈给我们的观众。好，上面写的是请到新主人的那里去继续发光哦。乔欣签了名，所以到时候大家在闲鱼上面可以看到这个很多乔欣给我们的美好的曾经陪伴他的回忆。然后希望他们到新主人那边继续发光。本期节目中所有预赠物品都可在闲鱼 APP 找到，相关收入将在公示后捐赠给光明优酷乡村艺术教室公益项目，为选定的贫困乡村地区捐建乡村艺术教室。上闲鱼 APP 或手机淘宝搜索“花花万物”，参与同款物品公益捐赠，将有机会成为物品的新主人，而且能够解锁更多幕后的花絮哦。谢谢你们几位陪我们一起为难乔欣哦。乔欣除了为难的问题之外，也答了一些开心的问题，所以希望你带着美好的回忆，忘掉那些可怕的部分。好，然后我希望我们有机会再聊，当然，然后你过得更开心，好吗？谢谢你今天来，拜拜，好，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